新竹沙童案刚宣告侦破，台北市又传出了孩童失踪案，这名11岁的男童失踪3天。跟在母亲身旁，11岁李小弟经过3天的奇幻旅程，还不知道自己让大家都为他担心。新北市板桥警方星期二下午接获李妈妈报案，说他还在就读国小的儿子失踪了。一问之下，李妈妈竟然拖了3天才报警。路德他就不行，一定要到医院，说这里跑那里跑。我刚那一天，我腿都跑得发软，跑来跑去，跑来跑去。结论是什么？就是这个部门。一定要到移民所，因为他跟儿子都是从大陆来台一亲。李妈妈一时晃了手脚，操心3天，连身体都累坏了。还有在医院这一晚，孩子找到了。昨天我都运过去几次了，所以我都没力气，所以现在有些问题我都还没再问呢。台北市警方接获协寻，下午巡走在万板大桥上，机警发现失踪的李小弟还有同行的一对兄弟党。原来李小弟是搞丢了 U 卡，怕被妈妈责骂，星期放学才会离家出走。没有那个任何的异状。这个孩子其实我们孩子学校都非常的关心他，也做很多的辅导措施。警方事后也将另一对兄弟送回家，还好不是诱拐，只是搞失踪。校方也表示会加强孩童关怀，积极让孩童找到属于台湾的归属感。记者新北市综合报道。